今天开柴油的过来试给大家看一下，2.4T 带涡轮增压的柴油发动机。这个车带倒梁的，前轮这边没有那个竹头开关了，也就里面的一个电子控制的4驱2驱开关，就这里。现在是412低速4驱4i 气高速4驱2i 气2驱模式。现在我把它这样子的，很简单的，拧到412，试一下看啊，这个小解忘坡，空调开启，车窗把它关闭车窗，灰太大了。可以啊，这个车还是很轻松的，只是在接近坡顶的时候，稍微有一点点的偷底。毕竟呢，底盘是一个原车尺寸的高度，它的底盘高度稍微要比猎豹的矮那么一点点。我们在挑战这个交叉走的场地，这一片场地我们也是试过很多车了，能够顺利通过的也只有6缸3.0的2030系列。我们的路线还是沿的这个之前走的这种路线，就这边嘛，从这边走。掉个水的壳啊，个要掉了。啊，对，提起来了，试一下看。这就是倒梁的优势了，底盘没有什么异响，准备好的车都是这样子。哦，交叉走了，现在倒一把，要不然的话又要陷车，冲过去。我们再给它绕一圈看，都是底盘有什么异响就听出来了。还是很实在的一个车，这个江铃翼胜，它的越野性能不能小看它。现在我用的是低速4驱1档，我就偏不走沟底，我要走这边。然后我们再从这边，什么路面都试给大家看一下，给大家了解了以后呢，大家就会觉得这个车的性能怎么样了。转弯，
已经很不错了。我开的空调的。现在我顺着沟底沿路返回。原路返回，上坡交叉走，看一下怎么样？从这边直接下去算了。这边的难度比我们起点的难度更大，因为这边是没有路的。挑战一下，看一下它下坡的一个性能。现在重点是看刹车。这时候车身千万不能发生倾斜哦，要不然的话是很危险的。非专业，请勿模仿。这就是江铃奕盛它的一个越野性能了，2.4T， 毕竟是带有那个涡轮增压的啊，它的低扭放大还是没有那个30猎豹系列的那个低扭输出那么大。刚才在我们那边第一个坡的时候，明显的感觉到发动机的转速已经下降了，明显的在下降，也就是说它的低扭还是没有30的那种低扭输出的那种数据。不过呢，还是够用了，毕竟这个是我们的国货之光，江铃奕盛。很多人都说江秀秀，因为它2生锈，真的那个车壳很生锈。这个车光我们除锈，除了好多的锈了，除锈、喷漆这些外观内部的一个处理已经处理完毕了。2013年的一个个人一手车跑了138000公里。如果说大家对它感兴趣的，在评论区里面留下你们的评论。车我们已经准备好，已经给大家试好了，没有什么问题了，底盘没有任何的异响，发动机声音各个方面都是正常的状态，价格也不贵，5万多块钱，还包含了物流费用什么的费用都包含在里面了。好了，我是陈尼车世界，关注我，每天和大家分享不一样的越野经验。一个普通话不标准的二手车搬运工，一个只专注30猎豹纯硬派4驱越野的二手车搬运工，一个爱玩越野、爱弹吉他、爱唱歌的二手车搬运工。我们下期继续给大家分享更多的越野小经验，拜拜。